想起来冰箱里面还有一点蚂蚱，拿出来解冻着，等一下炒来吃。今天也不知道吃什么菜了，还是出去看看吧。妈妈，你去哪里？你在家里面看弟弟啊，弟弟在房间睡觉嘛，去买点菜哈。来到这个菜市场了，那么多菜也不知道吃什么呀。看到这个包菜也好久没吃了，买一个回去吧。两个孩子爱吃豆腐，这个也比较有营养，也买一点。家里面没有油了，本来想买一瓶大的，但是一看我的个老天爷，要70块，还是拿一瓶小的35的吧。这个蚂蚱我先把水炒干了，然后这是第二遍采用的油炸的，然后锅里面放姜、辣椒和花椒炒香，再倒蚂蚱进去炒一会儿之后，倒一点料酒、酱油和蚝油，翻炒到感觉那个锅里面轻飘飘的，就是很脆了。忘记买大蒜了，不然的话应该会更香。这个包菜切一下，买的这个3块多一个，暂时分两次吃，买一点来炒个不辣的给两个孩子吃吧，一个炒酸辣椒给我，因为这个感觉要放很多辣椒才好吃一点的。洗菜的这个水也不是很脏，然后就倒到桶里面留着，拿来冲厕所了。这个豆腐也切一半了，先用油来炸一下再舀出来。先炒两个孩子的吧，不然我的那个锅等会辣了，怕他们吃不了。然后泡了一点木耳也放进去炒好了，刚刚把那个瘦肉挑出来给他们两个炒了，也忘记先拿这个肥肉来炸油了，没办法，就只能这样子了吧。再把其他的菜加进去，炒熟了之后就可以了。后面我还煮了个酸菜汤，还煮了八宝粥，今天感觉又是丰盛的一餐了。你们俩吃吧，我要等下开了。对呀，快点吃饭好不好？来。别玩了，弟弟哭啊，那我怎么办？太爽了吧！再多吃点这个菜，知道没？